强烈的作意，我愿意持守它。所以在当下用提起清净之心与诸佛菩萨所说的这个戒，我意愿百分百去接受它。所以这个是得戒，这是一种得戒的方式。第二种得戒的方式是定供戒，也就是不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。我在修行的时候，我必须真正让这个心定下来，定下来就能够知道什么事情该与不该。所以我在进入禅修定的过程里面发出了戒体，我知道很多事情它是违逆的，它没有办法真正得解脱，所以这个时候会自然产生戒体，知道什么是对跟不对，这个叫定供戒。第三个叫道供戒。那道供戒，所谓的道供戒就是无漏，无漏你见到位，就是有悟开的时候，它本身的戒体就显扬出来，这个道供戒。如果我们在末法这个东西不去提它，大概修行会有点四不像啊。说的大法，行着小人，里外不一啊，这样子又怎么自在呢？又怎么真的实证呢？